是非常的晃动，非常的剧烈哦。机车发动还没开始骑，哎呦喂啊！连人带车直接摔倒。台风康瑞扑台，北市阳明山文化大学刮起最大12级的强阵风，必须抱着这个校门口的这个柱子才能稳住身子。康瑞威力没在开玩笑，记者只能抱紧文化大学校门口的石墩，但就这样，身体还是不断漂移，甚至一度被吹到整整15秒不能讲话。台北人最爱的夜景热门景点文化大学后山，同样风雨强劲，整排的机车被吹得东倒西歪，安全帽四散一地，画面有如世界末日。这个风真的太大了，而且呢，刚刚其实看到透过这个摄影镜头就可以知道说现在风多大，因为连摄影师都站不稳，他现在是坐在地上拍。31号上午过后，随着台风逼近，风势每小时都在增强，就怕学生有危险。文化大学前一天已经公告，所有校区课程全部采线上进行，被台风威力吓坏，有学生冒雨出门去超商囤粮，怕礼拜5如果又继续放的话，有点危险，很可怕，跟山头儿一样。我觉得有比山头儿还要大，就是没办法形容的那种可怕。台风就目前来说最大的，是我感受过最大的。风大到话都快讲不清楚。一早阳明山小油坑同样风强雨骤，记者人刚下车，透明雨伞直接开花，登山步道也拉起封锁线，禁止民众冒险入山。三立新闻陈世雄、刘志柔台北报道。